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带你去看非洲啊。上午的时候去我们的华人同胞蛋糕厂里面拍了个视频啊，买了两袋蛋糕，给那个小罗斯准备的。不过今天一天没站，刚刚才回来。啊，这个蛋糕的话比当地那个是要好一点啊。回来的时候助理看到尝了两个，我也吃了一个，是还可以啊。罗斯跟那个玛塔都在那里，给那小几个小朋友去尝一下啊。啊，这几个小家伙都在啊！若是叔叔阿姨好，好。What's this？ 对，王子的是吗？这是 Chinese。啊，玛塔也在。这个小女孩就是柯震是叫过来帮忙照看小孩子的。刚刚我问了她一下，好像是，4万块钱一个月嘛，就是80块钱左右。因为到时候上班呢，估计没时间带小孩。这一袋应该有十几个，可以让他每人吃几个。Hello， you take some。Oh, hello, Nita。You take. All take. All。哈，本来就是给他们准备的啊。不过这几个小孩子还是有点懂礼节，都会像那种嘻嘻你的啊。啊，这个就是他们的晚餐，脱臼玉米粉，还有就是 eggplant。Only this。就吃这个啦，今天晚上。这个就直接这样。应该就是他们这几个人的。这小女孩才14岁啊。这小家伙，很高兴的啊。Do you like this bread, Ross? Yes. 上菜的时候要吃面包啊，下次反正有机会再跟他买一点了啊。你看，一次性要吃个够。How many you eat this? Two, three. 哈哈 ，you eat this more, little you. You are full. 那是吃饱了，这个就不会吃了。这里应该是再做点那个茄子，看一下怎么做的。他这个油也没有了，问他油在哪里？Only this one。油要光了啊，要买油。Today, tomorrow you need to buy another。不过现在还没什么火。昨天拍视频都那个没有了，今天应该是出去买的这个脱臼玉米粉。估计明天一天又没了。啊，柯震是昨天不是说要去做那个台面卖那个卡巴鸡吗？明天应该9、10点他就会开始卖了，到时候去拍一下那种情况。就是之前那个厂区门口那条路上面有个小童子啊，明天去带大家看一下。他们平常的话就是吃这个脱臼玉米粉，然后再加一点这种菜，就这样了啊。Rose，say hi， 叔叔阿姨再见。叔叔阿姨再见。好嘞。